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人克心，树克根。树仔要大长，根就爱长较深的。人若要好过日，爱有善良的心。这句话是讲，咱做人心肝若好，自然会得到别人的信任。一个善良的人，每项代志拢会替人设想，常常会共关心，会共帮赞。安尼，伊若要伫社会甲人徛起，定着会有好人缘。这款情形，伊若拄着困难，别人嘛会甲斗相共。安尼就是一个好的循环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